哎呦我的妈！池塘边的榕树上，知了在声声叫着夏天。操场边的秋千上，只有那蝴蝶停在上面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可惜的童年。福利社里面什么都有，就是口袋里没有半毛钱。诸葛四郎和魔鬼党，到底谁抢到哪支宝剑？隔壁班的那个男孩，怎么还没经过我的窗前？嘴里的零食，手里的漫画，心里初恋的童年。哎呦我的妈！一波精品视频群社区，微信搜索 VFF466 VFF466，关注后免费进内部群，每天看视频。